土耳其内政部长苏莱曼·索伊鲁于2月15日在内政部官网发表声明，称维吾尔人在土耳其过着自由的生活。他表示，在获得永久居留权、土耳其国籍等方面，土耳其给维吾尔人提供了优惠的待遇。他还指出，土耳其还帮助维吾尔孤儿，并试图解决他们在教育等方面遇到的问题。他说，这是我们民族的优良传统，也是我们和维吾尔人之间的兄弟关系的表现。他警告说，要警惕维吾尔人不被国际冲突滥用。但是他没有解释为什么不允许维吾尔族人向中国领事馆提出申请，为什么集中营受害者的亲属被安卡拉软禁。土耳其移民总局在推特账号上发布的声明中，否认了关于11名维吾尔人被遣返到中国的指控。近日，土耳其一些新闻网站和社交媒体声称，用假护照抵达土耳其的11名维吾尔人被遣返到中国。声明中说，经伊斯坦布尔阿塔图尔克机场抵达的11人被确定为维吾尔族人，他们在外交部的指示下，于2018年12月29日进入该国。加拿大今天起发起一项全球58国参与的倡议行动，以阻止部分国家任意拘留外国公民当成外交谈判筹码的行为，也就是所谓的人质外交。宣言的其他签署国也包括日本、英国、澳大利亚以及欧盟联盟27个成员国几乎所有成员。加拿大外长卡尔诺指出，任意拘禁是令人无法接受的行为，把人从他们家人身边带走当成谈判筹码，非但不合法也不道德。但他表示，这项宣言未针对任何国家。宣言的目的是对拘留外国公民以及企图这么做的国家施加更多的外交压力。众所周知，加拿大2018年因美方要求逮捕华为财务长孟晚舟后，中国逮捕了2名加拿大公民，双方关系从此陷入紧张。英国国会国防专责委员会14日发布一份报告，警告来自中国等敌对国家的投资对英国的国家安全构成风险，应禁止这些国家对英国国防供应链的投资。英国对国防供应链的脆弱性进行调查，并于周日发表了一份报告。报告列出了今年来被中国企业收购的9家英国国防工业领域的公司，其中1家公司负责生产用于 F-35战斗机电路板的塑料部件。委员会敦促英国国防部紧急评估本报告内所列公司的中国所有权的影响。委员会表示，国防部应公布一份已批准国家的名单，并建议所有不在这份名单上的国家都应该被禁止对英国国防供应链的投资，包括中国和俄罗斯。有400多年的部落历史的中国云南省昌原佤族自治县勐角民族乡翁丁村老寨大年初3傍晚时发生严重火灾，直到昨天深夜才被扑灭。据云南省宣传部官方微博消息，尽全力组织补救，明火已于14日23时15分全部扑灭，没有人员伤亡。目前余火正在清理，起火原因正在进一步调查中。